章泽天私下好松弛啊，有网友在意大利偶遇章泽天逛外展，大赞他本人又瘦又美。从晒出的画面看，章泽天私下打扮时髦，一身红色 look 超大气，戴着墨镜背着包包，整个人气场全开，满满都是贵气。当天的他素颜露面，但这美貌依旧吸睛，脸蛋就巴掌大小，皮肤也是白到发光。路人视角下的他超薄一片，又高又瘦，实在美到令人挪不开眼呢。如今的气质也是愈发干练优雅了。之前章泽天国外出席晚宴还受到诸多关注，她一身抹胸裙亮相，明艳动人，画着精致的妆容，完全就是仙女。状态依旧超抗大，外媒镜头下美到惊艳，颜值丝毫不输女明星了。章泽天如今真是有钱有闲，生活惬意啊。缘分過去你不再問，不懂珍惜此際，每每看着我傷心。